今天我不让大家买了，我们一起来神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珍杰西卡，在纽约分享轻熟女的优雅和自信。最近穿搭没灵感，我就去欧美网站上逛了一大圈，去看看别人都在穿些什么。由此呢，我就总结出了6个穿搭技巧。好消息是他们都不用花钱买新东西，拿出我们的旧衣服和旧配饰，重新排列组合，穿戴在以前我们没有想到过的地方，就能够让旧衣服焕发新生。而且这些穿搭技巧呢都蛮日常的，每一个呢我都已经尝试过了，非常的好用。那今天就给大家带来一期干货影片吧，也记得点赞订阅，同时呢别忘了加入我的 Facebook 和 WeChat 的私密购物群啊。那我们就开始了。人人衣橱里面都有几根皮带吧，不过今年秋冬呢，时髦达人们没有把皮带戴在传统的裤子或者裙子的那个皮带孔这里，而是把皮带呢往上移，系到了上衣的外面。其实这一招呢也没有什么新鲜的，早在90年代 Ralph Lauren 呢就这样玩过了。2004年 Celine 大秀上，模特呢也是在毛衣外面加了一根皮带，一点点5金件呢可以打破成本，给全身增加亮点。同时呢，还能够提升腰线，整个腿就好像凭空又长高了3公分啊，是不是很有小心机？腰带的加入呢，还能够凸显腰身，秋冬那些比较厚重的大毛衣呢，也显得没有那么臃肿了。总之吧，看上去平平无奇的秋冬的毛衣啊、针织衫，就因为把皮带往上移一点，加在了外面，就可以把一件旧的基本款穿出新意来。也可以试试非常规款的腰带比如说呢，模特这样的皮绳也是一样，1秒能够提升造型感。这一招呢，我也学会了。比如说最近我穿的 Fabric 的这一身灰，大家都说很好看。其实呢，当时我就有一个小心机，在针织衫外面加了一根 The Frankie Shop 的皮带，视觉上呢增加亮点，银色皮带头就像珠宝一样，让一身黑呢不会那么的沉闷。而且我故意把皮带系得高一点，视觉上呢能够提升重心，轻松打造2.8米大长腿的效果。这一招真的太好用了，大家赶紧拿出衣橱里面的皮带重新搭配一下，保证今年秋冬会有大惊喜哦。大手镯呢，从今年春夏开始就特别流行，到了秋冬季节呢，时尚达人们一般都会把我们的袖子往上稍微撸一点，然后把大手镯呢贴着手腕戴。但是说实在话，这种戴法呢，我感觉不是太实用，因为要露出手臂很大一截，而秋冬天又很冷，好吗？那今年秋冬流行的戴法呢，就是把大手镯戴在袖子外面，一方面呢还挺保暖的，同时视觉上呢能够延伸手臂线条，显得特别的修长，整个人当然也变得高高瘦瘦起来。这一点呢，尤其适合秋冬穿一身黑的时候啊，一点点大手镯的金属感呢，能够迅速提升全身的质感，特别的时髦又冷峻，还有一些都市感哦。如果你穿的衣服呢袖子比较大一点怎么办？没关系，你就直接把大手镯戴在袖子外面，不用那么刻意，也不需要工整的，随便怎么戴都会很好看。主打的就是一个随性，有一种不完美的美。还可以把几个大手镯叠戴在一起，比如说这样戴在毛衣和衬衫外面，别出心裁。这一招呢我也学会了。之前呢我去朋友家吃饭，穿了一件 Mango 的蓝色桑蚕丝衬衫，看了半天呢觉得有点无聊，所以就在袖子外面加了一个大手镯。哟，这一招真的太好用了，当天获得了100%的回头率哦。夏天呢那些个大手镯大家不要急着收，秋冬季节就这样把它戴在袖子外面，还能够继续用下去，提高使用率，也是一种变相的省钱，不是吗？一到秋冬季节呢，我们就忍不住会买大围巾，很有氛围感，但是还蛮贵的。好消息是今年的时髦精们都不戴大围巾了，他们呢都纷纷拿出自己旧的针织衫，把它围在脖子上面当做围巾戴。我不知道是不是也是消费降级的原因哦。注意啊，这种戴法呢跟前2年把针织衫披在肩膀上还是有一点不同的。以前呢我们就把针织衫随便搭在肩膀上，2个袖子是垂下来的，而今年呢是需要把针织衫绕着脖子一圈打一个结，就真的像一个大围巾一样了。
针织衫呢，在肩膀这里能够形成一个横向线条，所以整个肩膀就会看上去更平。那溜肩的小伙伴一定要试试这一招，等于说呢，能够打造你的直角肩，显得你的头就会更小了。而且针织衫本身是比较柔美的嘛，你这样戴上去的话呢，就能够中和像西装啊、大衣这种比较中性风格的单品，打造刚柔并济的大女主形象。此外今年流行的针织衫这种戴法呢，不讲究对称，最好是一边多一点，一边少一点，故意营造出那种随性的美就对了。除了常见的黑白灰针织衫可以当做大围巾之外呢，我们衣橱里面有一些亮色的针织衫，平时呢总不知道怎么穿，总感觉呢驾驭不了，那这时候呢就可以把它拿出来披在肩膀上当做围巾用，这样的穿搭难度更小，而且呢可以给自己一种活力满满的心理暗示哦。这招呢我也会，比如前几天呢我出门就穿了这套 COS 的棕色西装，内搭呢是 Selfhood 的蓝色羊毛衫，撞色搭配很有趣。但是出门前呢感觉还是稍微有点单调，于是呢我就找出了这件歌利亚的羊绒衫，西装领子呢可以稍微竖一点起来，针织衫绕脖子一圈，一边多一点一边少一点，这身的造型立刻就火起来了，而且呢这样穿还挺保暖的。行吧，今年围巾都不用买了，省钱了。而搭配的耳环呢则是我最近新入的 Missoma， 一点点银色打破全身沉闷，还有一点建筑的美感。包包呢则是 Rebianco， 大象灰颜色和肩膀上的针织衫颜色呼应，配色和谐又有高级感。这个包包呢还有一根可以脱卸的长肩带哦，无论是手拎还是肩背都蛮时髦的，银色五金件也和耳环相互呼应哦。都看到这里了，如果还没有关注小镇杰西卡的朋友呢，记得动动手指，打开小铃铛关注我，就会看到我随时的更新了。也记得加入我的 Facebook 和 WeChat 的私密购物群啊。那我们就接着往下说。丝巾呢，初衷是用来戴在脖子上的，但是呢，从今年春夏开始，大家呢都把丝巾系在腰上，当做腰带用，还省了买腰带，对不对？没想到这股流行趋势从春天一路延续到了秋冬，这个时候呢就可以把背心换作针织衫，照样呢可以在腰上绑一根丝巾，就这样三角形一点点斜角垂下来，视觉上呢而且更显瘦，同时呢也给全身增加了一点色彩，也增加了一些女性的柔美气质。此外呢还可以试试看在长风衣外面加上小丝巾，最好呢就是选和风衣同色系的，配色更和谐，也容易显高级。这时候呢，丝巾的女性化气质就和风衣的中性气质呢互相冲撞，形成冲突的美感，也是很耐看的一种穿法。这个思路我会的，比如说前一阵呢，我穿了灰色的 Moco 基本款针织衫搭配牛仔裤，挺寡淡的一身基本款。这时候呢，我灵机一动，在腰上加了一条 Zara 的酒红色波点小丝巾，给全身呢增加一点色彩，也有亮点哦。再选一个同色系的 Totem 包包和 Adidas 的3把鞋呼应，复古又时髦。好多女生衣橱里面都有小丝巾啊，那今年秋冬呢就拿出来搭配搭配，要比戴在脖子上面呢会更有趣哦。一到秋冬季节呢，很多朋友包括我自己就很想穿红色的针织衫，热情洋溢嘛，也显得气血很足的样子。但是说老实话，大面积的红色针织衫呢，其实并不容易穿好看的，穿搭难度非常的高。我也知道不少朋友其实衣橱里面的红色针织衫都闲置了，对不对？有没有被我说中？好消息来了，今年秋冬呢，我们就不要把针织衫穿在身上，而可以把它绑在腰间，就像一根腰带一样。腰间的一抹红呢，瞬间就让整个造型变得很有活力，不夸张，但是又足够吸睛，起到4两拨千斤的效果。红色针织衫绑在腰上呢，还可以分隔上下身，这样呢就能够形成清晰的腰线。尤其是你的外搭呢是一件比较长、比较厚重的外套的时候，这一招特别的有用。整个人看上去呢更高，比例也更好，人也更精神。另外针织衫绑在腰上呢，还有一种不经意的随意的时髦感，要比一条红色的皮带呢更有松弛感。前几周出门呢，我也使用上了这个穿搭技巧比如说呢，上半身就是这件 Moco 的条纹衫，搭配 Vali 的长裤，全身呢都是大地色系的，其实是有点无聊的。那这时候呢，我就在腰上绑了一件闲置了很久的 Massimo Dutti 的红色针织衫，造型呢立刻就变得很立体了，不单调。而且呢，我绑针织衫的位置呢，故意比裤子的腰身更高一点，
视觉上呢能够提升腰线，双腿就长长了不少。我是不是很聪明？这一招能够让我们显得更高更瘦哦。所以呢，如果你的衣橱里面有各种红色针织衫，日常又不太敢穿的，那就今年秋冬试试这个思路吧，保证能够收获不少赞美，而且呢还能够提升衣服的利用率哦。夹克呢是秋冬刚需，一般呢我们在夹克里面都会穿背心啊这种比较简单的内搭。但是呢，今年秋冬的穿法不一样哦，很多时尚达人呢都喜欢在夹克里面穿衬衫，同时呢露出内搭的袖子和领子，更有层次感，也给中性风格的穿搭呢增加了一点学院风气质，不会那么的男性化。那我也来试试这一招吧。我呢没有这样的短版夹克，但是呢最近我正好入了 Vali 这一件绿色的针织小夹克，四舍五入呢也能用上。我之前搭配的是高领打底衫，大家还记得吗？这次呢我就换成了内搭衬衫，这件呢是我新入的 Uniqlo U 条纹衬衫，把浅色的领子和袖口翻出来，视觉上呢能够增加轻盈感，让深色不会显得那么厚重矮板，这一身立刻就有了呼吸感。另外呢，这种穿法也很显瘦，因为露出的领子呢在视觉上能够形成斜线，延长了颈部线条，显脸小。而袖口的衬衫边边呢要比夹克的袖子稍微长一点，整体在视觉上呢也能够让手腕显得更纤细更长，达到修饰身材比例的效果哦。好了，一口气分享了6种今年秋冬非常火的穿搭技巧，都是不需要花钱的。大家赶紧打开衣橱，找出那些已经有的旧的衣服和旧的配饰，重新排列组合一下，穿戴在自己以前没有想到的位置上，保证会有惊喜，相信我。那希望大家喜欢今天的影片，如果喜欢的话呢，也记得给我点一个赞吧。如果还没有关注小镇杰西卡的朋友呢，记得动动手指，打开小铃铛关注我，就可以看到我随时的更新了。也记得加入我的 Facebook 和 WeChat 的私密购物群哦。在群里面呢，我会第一时间分享我的同款以及相关更多更好的折扣，等你来玩。那我们就下次见了，拜拜。